生腌虾，像是生腌鲑鱼等等的，一起床直接暴吐，暴吐完之后呢，哇，我就继续一直拉，拉出来全部都是水。在这一天，我总共拉了大概十次以上，吐也吐了五次以上，所以当天我待在饭店里，哪里都没有去，那个行程整个错过，加上有点发烧，真的不行了，就直接进医院的急诊。那这三针加上医生的看诊费，加上急诊费，总共是。大家去泰国的时候，没有那个屁眼，不要拉那个屎。去泰国一个礼拜，我第一天晚上在乔德夜市吃了跳跳虾，还有其他的生腌，像是生腌虾，像是生腌鲑鱼等等的生食。第一天晚上没事，第二天开始微拉一点肚子。到了第三天早上八点半的时候，一起床直接暴吐，暴吐完之后呢，哇，我就继续一直拉，拉出来全部都是水。那全部都是水的情况，在这一天我总共拉了大概十次以上，吐也吐了五次以上。买了泰国当地的止泻药或是一些什么穿心莲这种。药草等等的都没有效，都是直接吐出来的。又加上有点发烧，所以当天是非常的不舒服。我待在饭店里，哪里都没有去。结果到了晚上，我真的不行了，就直接进医院的急诊。那急诊的医生问完我之后，决定帮我打了三针。那这三针加上医生的看诊费，加上急诊费，总共是4000块泰铢，大概就是3000块快4000块台币。那还好我有旅行险，这是额外话。打完针之后，当天晚上是好很多。到了隔天，我还是继续拉，一直拉一直爽。第二天也是完全没办法动，就直接也是。待在饭店里面，整个行程整个错过，我回台湾才拉出固体。所以大家接下来如果要前往泰国的话，因为接下来是旅游旺季嘛，那记得生的东西还是考虑要不要吃啦。虽然真的很好吃，好想再去吃哦。因为吃了坏的水煮鹅肉，28人食物中毒，上吐下泻，上百人集体食物中毒。当地卫生局交叉比对，是因为便当里的烘蛋出问题。而这两起食物中毒的时间点都发生在高温夏季。卫生局接到通报，上百位民众吃了这个便当，集体出现食物中毒，就医治疗。最危险的其实就是在30度到40度，如果食物在室温之下放了超过一个小时以上，建议就不能直接吃。千万不要小看食品微生物的杀伤力。2008年，美国的番茄沙门氏菌事件，病菌污染17个州。2011年，德国爆发豆芽感染大肠杆菌，3255人中毒。最严重的是2017年，南非食品集团 Tiger Brands 的冷冻肉品感染李斯特菌，造成180人死亡。剩下炎热潮湿，温度和湿度非常适合病菌滋生，最直接就是污染食物。大肠上壁的细胞造成破坏，那同样的结果都是造成说大肠都失去了吸收水分的能力。一般病人都是拉超过6天、7天以上的，有时候会造成病人生命危险。以白饭为例，没吃完避免浪费，通常都会保留下一餐继续吃，但这当中隐藏危机。我们拿着一碗放在常温超过一天的米饭，来到食品科学研究室，请研究员用仪器检测细菌种类。经过几道采样程序，等待菌种培养。3天后，透过显微镜发现了它。短杆外形的细菌是仙人掌杆菌，用高倍镜头拉近观察，杆菌上还有孢子。这孢子极度耐热顽强，不是高温就能轻易杀死。在7到60度的危险温度带放超过4小时，就会产生毒素。仙人掌杆菌的毒素，它一旦分泌到食品里面的时候，其实它就不太容易，因为你食品的复热，然后让它失火。100度C 30分钟以后，它才会失火。那这个都不是我们一般人在做食品，就是在复热的时候会做的事情。卫福部110年曾做过食品细菌调查报告，仙人掌杆菌威胁程度仅排名第二，位居第一的是金黄色葡萄球菌，感染途径来自于料理者的双手。寿司、饭团、三明治，如果厨师手上有伤口，都可能成为感染源。消费者不知情下，很容易把金黄色葡萄球菌吃下肚。另外，一般人很容易忽略，摸完鸡蛋后没有洗手，上头残留的沙门氏杆菌，肉眼难辨，而且数量庞大。是26000，
生菌数达26000个单位，等于有破千万个细菌在上头，比马桶脏了14倍。若是孩童沙门氏杆菌中毒，没有紧急就医，很可能导致死亡。不要把冰箱当作储藏室，因为适度它没有办法杀菌，它只能让这些菌的活动力减低。食物只要保存好，就能避免细菌生长。遵守五要原则，注意保存温度，肥皂洗手消毒比酒精更有效杀菌。落实卫生习惯，千万别轻忽食物中毒带来的危害性。东森新闻王国林、萧涵综合报道。高雄卫生局人员来到高雄梦时代百货享食天堂稽查，厨房人员将食材装袋并封袋送检。享食天堂高雄梦时代店2月7号传出疑似食物中毒，停业一天。高雄市卫生局稽查发现，早在2月3号就有民众疑似食物中毒送医。高市卫生局还原时间序，2月3号当天接到小港医院通报，有两个人食物中毒，查出两名病患2月1号在享食天堂梦时代店用餐，当天就派员稽查，发现业者食材堆叠和生熟食刀具未分区放置，采集食材与环境检体送验。没想到2月5号又有民众申诉，说他们2月2号在享食天堂高雄梦时代店用餐之后，有四个人身体不适。卫生局隔天2月6号再派人稽查，发现三名厨师分别在1月29号、2月4号和2月5号因为呕吐腹泻就医，经诊断后为急性肠胃炎，而且厨房食材未标示分装日期，员工的物品也未专区放置，责令享食天堂高雄梦时代店在2月7号之前完成改善并停业一日，彻底清销至卫生局复查合格为止。但享食天堂梦时代店遭到勒令停业一天，却没有通知消费者，让已经定位的客人请假。因为他刚刚跟我讲，一直跟我强调说是卫生局昨天通知，那我是很不能纳闷说，下班之后，不然他们晚上有营业到接近十点，我早上来的时间都没有收到任何简讯，我的手机都没有任何通知。针对消费者抱怨，小明集团发出声明，强调配合政府单位食安政策，享食天堂梦时代店停业一天，影响部分顾客用餐，会积极联系与提供最适切的安排，并完成自主查核及全面性清洁消毒。只是享食天堂定位高单价吃到饱，春节前却接连传出民众用餐身体不适，还有多种的卫生缺失，停业一天也没有通知消费者，危机处理能力有待加强，恐怕也会影响消费者的信心。东森们在高雄报道。我吃你一顿饭，我花了10736元。你跟我讲三千人，那你现在是打发我吗？越讲越激动，就是因为陈先生和女友情人节当天来到号称把废天花板的高档自助餐用餐，花了10000多元，灯光美，气氛佳，开心拍影片，没想到却吃到上吐下泻，腹泻连续半个小时，我拉了4次，而且都是属于不能控制的那种腹泻，然后才后来又发生觉得很恶心、想吐，而且头晕。我觉得完蛋，这不对。情侣档出现相同症状，到医院挂急诊，诊断疑似食物中毒。隔天向业者反映，但处理方式让他们很不满。由我们自己主动去跟他们讲，那他们的反应一致的都是跟我讲说什么啊，我们很真诚的邀请你们回来吃饭啊，可以再吃一次饭啊。哇，我现在在你们这边已经吃到拉肚子，你现在还要再邀请我回去，怎么可能？我只是把我花的钱请你还给我，就这样而已。事件通报卫生局后派员稽查，但餐厅没有事发当时同批的食余检体，因此采集刀具、砧板等环境检体来跟人体的做比对，不过还是难以确认是吃了什么导致上吐下泻。发现生鱼片处理区排水沟不解之卫生缺失，要求于2月18日前限期改善，并于2月19日复查合格。同时发现卫生缺失，但不代表就会食物中毒，而采检结果也还没出炉。业者说明，当下陈先生只表示有烫伤，离开后才说有身体不适症状，也回应已先后提出各项方案，无奈屡次遭拒。事件经过需由第三方公正协调，双方各说各话。而对情侣党来说，情人节成了中毒夜，不排除提告讨回公道。东森新闻吴财贤、蔡永恩台北报道。